宝贝乖乖，赶快睡觉。哎呦呦，宝贝乖乖，妈妈拍拍，不怕不怕，是爸爸打呼噜声啊，乖乖。嘿，宝贝乖乖，快快睡觉。哎呦呦，宝贝乖乖，不怕不怕，是爸爸打呼噜声，乖乖睡觉啊，不怕不怕。这个猪爸爸净打呼噜，孩子刚好睡着，就给呼噜声吵醒了。停，捂住你的嘴！哎呀哎呀，我的天，谁捂我嘴？你这打呼噜声也太大了，赶快上沙发上睡去。好好好。